哎，那只威风的老鹰是用身体哪个部位画的？用的是阁下的命根子。哎呀，果然不出我所料啊，雄壮热情，简直传神极了。我说的是鹰嘴上叼的那条小虫，何来雄壮热情之有？小时候没看懂这一幕，直到长大后才秒懂。当初星爷创作的这幅人体泼墨画，让不少人都记忆犹新。而电影里的这一桥段，正是根据唐伯虎民间的一个故事所改编。相传唐伯虎很擅长画蝴蝶，而他画蝶的方式很是独特，他会在盆中倒满墨汁，然后脱光裤子，将屁股进入盆中，再往宣纸上那么一坐，栩栩如生的蝴蝶便跃然纸上。恰好这一幕被旅店的老板娘看见，于是她也照着葫芦画瓢，可却怎么也画不出蝴蝶的头。于是她便向唐伯虎请教，唐伯虎听后却邪魅一笑，随后提笔画出了蝴蝶的头部。因为唐伯虎有男性的生理特征，可体现出蝴蝶的头，可女性的模仿则缺失了这一关键部分，从而也闹出了笑话，同时也体现了唐伯虎的风流。今天我们也将一同回顾这部经典影片。故事一开始，唐府的外面聚集了一群文人雅士，正等着唐府的家丁丢垃圾。可没想到今天众人足足等了3个时辰，可唐府仍旧一点动静也没有。话音刚落，唐府的大门缓缓打开，家丁扔出来一箩筐的废品，而一旁的众人如同饿虎扑食，争先恐后的在里面翻找宝贝。我终于抢到唐伯虎墨宝了！原来他们的目的是为了唐伯虎的字画，从而表达了唐伯虎的字画在当时的珍贵程度，同时也体现了明代书画市场的热度。画面来到唐府，此时的唐伯虎正手拿毛笔刷鸡翅，没想到祝枝山却登门拜访。他先是夸赞了一番唐伯虎的才华，把唐伯虎夸得合不拢嘴，随后再说出拜访的真正目的。原来他因赌钱欠了一屁股债，于是想要唐伯虎的30幅字画换钱救命。岂料唐伯虎听后直接拒绝，还真把他这里当救济堂呢。祝枝山赶忙跪下装可怜，随即还发下毒誓，大不了我发个毒誓，以后我再赌钱的话，就让天下最丑的女人夜夜轮奸，直到体无完肤、摇摇欲坠为止，这样可以了吗？而祝枝山今日所立下的誓言，也为日后做了铺垫。而唐伯虎听他都这么说了，便答应救他一命。唐伯虎之所以会答应，其原因主要还是看祝枝山能帮他出去卖字画赚钱。在当时，商人的地位并不高，而唐伯虎作为最热门的文人雅士，自然不可能让府上的人出去贩卖字画，但他还得赚钱养家里的8个老婆，只好依靠祝枝山将自己的字画卖到黑市赚钱。随后，唐伯虎让祝枝山脱光衣服，将墨汁泼在他的身上，打算让他用身体代替毛笔作画。而扮演祝枝山的演员陈百祥在拍摄这一段时是亲自上阵，完全没有动用替身。这段看着就复杂的片段，也足足拍了10多遍才过。期间墨水流进鼻孔和嘴巴，但陈百祥依旧坚持完成拍摄。事后更是花了将近4个小时，才将身上的墨水洗掉。而正是演员的敬业精神，才有了如今如此经典的画面。最终，唐伯虎利用祝枝山的身体，创作出了雄鹰展翅图，以祝枝山的胸点作画，手掌作树，屁股便实，前足为云，后足为山，完成了这幅艺术成分拉满的人体泼墨画。然而最经典的还远不止于此。